就知道会有人说什么车到山前必有路，孩子只要生出来了，怎么样都有办法养活。说真的啊，就是前半句我也是认可的，因为毕竟我的人生信条就也是及时行乐嘛。但是我认为你这种生活理念吧，只适用于你是单身的情况下，你没有孩子，没有孕育另一条生命的这个责任的前提下。但凡你现在在养着一条活着的生命，你再说这种话，完全就是不负责任的。我也不知道到底是我太有责任心了，还是有些人太没责任心了。你们也知道我养一只猫啊，去年就我在养我家花花之前，我都是考虑了很久，我全方位的把自己这个综合能力给它评估了一下。打比方啊，就是我在养之前，我就想，如果我的猫不幸它生了一场大病，我能不能一下拿出好几千块钱给它看病？或者说我突然想要换一座城市去生活，我能不能够拿出来托运的钱？还有那猫你得给它绝育吧，我能不能拿出来，就是给它找一家很好的医院给它绝育的钱？我综合考量了之后，我觉得我应该是可以的，我才决定养这条生命。我养一个宠物，我都得再三考虑，怎么生孩子就这么草率呢？我理解的养人类幼崽应该是要比养小猫小狗更高难度吧，因为猫狗不用教育啊。可是孩子生出来，你就再不让他念大学啥的，小学初中你总得给他掏钱上吧？现在这个年代真不是说你让这个孩子吃饱穿暖就可以的。你像你养一个孩子，在他上大学之前，18岁之前，他都是没有独自在这个社会生存的能力的。就现在的这个社会，你们还没看明白吗？啥样的人能找到工作呢？就是你既有学历，你至少得是上过大学吧，你又有一技之长的这种人，你能找到工作。如果说你早早的就让你家孩子，是学个技术啊，也不念大学，不念高中，你就让他去工作。现在这个社会各行各业都饱和的状态下，如果你生的还是个女孩的话，你早早就让她进入到社会当中，你为了那5斗米去打工的话，你想想在极端的状态下，她能不能误入歧途？还我又制造焦虑了，我看是我戳到你的痛处，你不敢面对了吧？还是说这些人钝感力太强了呢？而且我不觉得焦虑就完全是一件坏事儿，适当的焦虑可以促使我们前进。